接下来欢迎食品系2号候选人邱宇同学。好，大家好，我是食品系会长2号候选人，我是系会长候选人邱宇，那他是副系会长刘启正。那我的政见主要分为2个部分，对内与对外。对内的部分，第一点，我希望增进师生之间的关系。比较具体的做法，我希望在教师节前后举办一个师生茶会，让师生之间能够坐下来谈一谈，吃东西。然后师生之间可以达到一个比较良好的沟通，那也可以借此机会让学生们能够感谢老师对我们的教导。那第2点就是增进学长姐与学弟妹的关系，我认为这一点是我们系上一直传承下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政见。那我认为所举办的活动是需要适合系上任何一份子的，因为在借由活动的方式，我们比较轻松的，也是最良好的机会，让学长姐与学弟妹认识彼此的机会。那我们有想到一个比较好的例子，就是说我们抽直系大部分都是采取使用抽签的方式。那我们小组讨论之后有一个例子，就是说我们可以给学弟妹们一些学长姐的建议，或者是一些细小的线索，让学弟妹们可以主动的去寻找属于他们自己的直系。那当学长姐与学弟妹关系变好之后，我们的活动参加率也会随之提升。再来就是第2点是对外的部分，我希望争取我们系上设备的更新，因为理工学院4个系所都属于老旧的系所，那我们有些设备都已经过于老旧，甚至不堪使用而放在系上的各个角落。然后我觉得这个，因为争取经费这必须是一个大问题，所以我们会找理工学院这4个系所联合起来的力量，讨论过后，再向学校提出我们需要设备的基本的维护与更新。之后，对于我们系会运作的部分，我会公开我们系会所做的决议于 Facebook 上或系上公布栏，让使资讯更流通。那我们也非常欢迎各位同学给予我们意见和回应，这样会使我们的服务更周到。那副系会对于那个设备更新的部分，他会做以上几点的补充。好的，接下来我所要补充的是关于我们食品系大部分的时间都是一些不可逆的，就像是说你把面包做好了，那它不能变成面粉，所以在于那个食材费用上，我们可能会花比较庞大的金额。然后再来第2点，因为针对这一点，我有去问过我们系主任，他指出说，我们每次实验都要花7000元左右的金额，所以这相对起来是一个很庞大的金额。来，接下来进行一个估算一下。好的，因为我有算过，我们食品系大概一学期有16堂课，16堂实验课，然后每一堂课大概7000元嘛，然后有4个年级，那估算下来大概40几万，然后而且这些不包含说那些专题生那些零碎的使用金钱，所以总共那些食材费可能会已经造成那么庞大的负担。那我们还有这四个实验室要养，那请问我们钱从哪边来？对，所以我们希望能够以这个出发点去为系上争取更多的经费，让我们系上的运作更好。再来，我举个实例，在我们食品系的4楼上有许多放在角落的器材，其实那些原本可以用，因为经费不足的关系，然后让它放在旁边，变成就个废品，对。然后再来，这是一个很明显的标志，它说回收中的，就放了那么久，那回收在哪里我们没看到，也是因为经费不足的缘故。好。最后，我们成立的宗旨，我们会以系上同学权益为优先考量来为大家服务，请大家投我们一票。我们是2号候选人，谢谢。谢谢我们食品系2号候选人，请问各位对于食品系2号选人有任何问题吗？
我想要请问一点，像因为我是食品系，我也知道说我们系上很多仪器就是还在维修当中，不然就是没有经费。那你刚刚有提到说有关我们实验都是不可逆的，所以会花费很多经费。那既然我们都已经花费这么多经费，你也知道学校提供每一期的经费是固定的，那你们要怎么争取更多的经费去维修器材？谢谢。我们询问过系主任，当然经费我们是会去争取的，但是最主要是说，我们看我们能够做到的，目前为止就是说，在有限的经费下做到最好的成果。像哪些东西是必须的，哪些东西是比较没有那么急的，我们可以在之间做个取个平衡点。那争取经费这部分是我觉得说，只要我们有这个动作，有这个心，让学校看得见，那不一定是在我们今年它的经费就会下来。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长期的东西，因为单价可能都是数十万、数百万，那种经费怎么可能说你一申请它就随随便便就给你？所以我觉得这是需要研讨过，我们再去积极向学校争取的。好，我这边有几个问题想要问你们。请问你们了解系学会的事务吗？那你们可以简单说明一下系学会的组织运作吗？最后，假设你们上任后要如何在最短的时间之内熟悉食品科学系的运作呢？谢谢。最短的时间，我们最短的时间就是1个月。我们目前已经组织好一个团队，我们有积极的向目前的系会做一些沟通与了解。那麻烦你再叙述一次。请问你们了解系学会的事务吗？你们可以简单的说明一下系学会的组织运作吗？这2题都没有回答到，谢谢。系学会的组织运作，我认为这些是我们值得去学习，我们也会用心去学习。对，我们目前是没有办法说，我们当然我们是会去学习，我们有这个心，我们有这个心来为大家服务。你好，我是那个土木系的浩璇，然后就是刚才听到你在讲，那虽然说我是土木系的，但是你刚才有讲到一个问题是关系理工大家的权益的问题，那我也希望就是电子系还有资工系还有那个就是我们土木系的候选人也可以好好思考一下，就是我们整个理工的资源的问题。那刚才有提到就是可以跟校园去积极争取，就是我们在预算比例上面的一个金额的部分，那是可以学校在校务会议的时候可以去提出的。那是不是这个部分可以再跟系上的主任再讨论一下？那再是，其实我想告诉就是候选人的是，不只有学校的经费可以去做比例上的争取，事实上，国家在其他的单位都有相关经费。那我知道食品科学，因为今天食安问题是我们中华民国一个很重要的，还有几分钟 ，OK， 我们中华民国很重要的一个问题，所以现在其实有不少的案子跟不少的基金跟经费都在各个地方可以争取。那是不是候选人也可以想象，如何去带领系上的成员，或是借由系上的资源去申请台湾的一些研究经费，来为系上争取更多的就是新资源？那除了可以除校内的部分，也可以积极去思考校外的部分。是我觉得我们可以套出就是金门这个小地方以及校内资源的部分可以去思考的。那理工其他系所也一样，那是不是我们可以去积极的去想象，就是在校外的一些资源，然后再积极为校内的学生去做一些耕耘的部分？我相信就是可以去思考的部分。那我想提的问题还是在学校的这个组织当中，那你们要如何带领学生在学术上面有所成长？因为刚才提到是在研究或是经费上面要去做一些调整嘛。那系学会要如何去带领学生做就是学术上的成长？谢谢。我们在这方面的话，我们希望会我们的活动有另外一方面的活动，我们希望举办的是有点学术性质的，不单纯。我认为一个活动办起来要有它的意义存在，
譬如说，我们可以在食品周的时候举办做饼干的活动，我认为这是跟食品有关的。但是只有单单做饼干吗？我们可以告诉来参加外系来参加，或者是校外人士妈妈带着小孩亲自来参加的我们可以告诉他们做饼干是这样子做，可是我们还可以告诉他们其他的原理，就比较有点学术性质，就不会单纯就只是来做饼干这样子。再次谢谢我们食品系2号候选人所带来的资讯发表。